什么？还有一个？在顶楼还有一个。凌晨一点多，这栋三层楼的透天厝起火燃烧，不断冒出浓浓白烟。消防队到场拉雪线灌救，附近民众拿起手机录影，慌张的记录惊险时刻。其中有两位是小朋友，里面好像还有在燃烧了。幸好消防队到场，在三分钟内将火势扑灭。一楼店面槟榔摊内一片焦黑，身材工具付之一炬。目击民众想到事发当下还余悸犹存。先浇水嘛，那我们就看旁边，就先踹门看上面有没有人啊。虽然火势不大，但造成二楼屋主媳妇被呛伤，而一楼槟榔摊后方的房间，祖孙三代也被突如其来的火警惊醒，分别是55岁的祖母，再来是两个30岁、32岁的女儿及3岁、7岁的孙女，其中祖母及小女儿伤势较严重，插管观察中，一共4大2小送医。妈跟孙子是昨天才上来的啦，对，从屏东上来的啦，就这样。挂起来的，不是不是。警方表示，姐妹花在台中太平经营槟榔摊。平时和女儿住在一起，妈妈是这两天才来探亲。柯姓祖母脸书上放着年幼孙女的影片，上头写着今天是阿妈的生日，蒸了两个寿桃，一人一个，看起来相当温馨。现在一家三代却遇上火警，送医后还未脱离险境，让人鼻酸。记者连家庆、李孟章、李云杰，台中采访报道。